根据右图箭头所示的观察位置，连接正确的视图名称。我们知道，站在前面所看过去的就称为前视图，站在右面所看过去的就称为右视图，站在上面所看下去的就称为上视图。所以我们先找前视图所看过去的为绿色的这个面，底层有两层，然后右边可以上去到三层，所以第一个图形连接的就是前视图。接着我们从右面观察过去立体图形，我们就会得到右视图，所以由底下往上三格的我们就是它右视图，所以这两个必须连起来。接着从上面观察下去所得到的视图就称为上视图，所以黄色这两个将是上视图的对应图形，那么就是这一个图案。